顶礼本师释迦牟尼佛，顶礼文殊智慧勇士，顶礼传承大恩上师，无上甚深微妙法，悲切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所最缘，皆如来真实义，为度化一切众生，请大家发无上殊胜的菩提心。现在我们这个讲居士论当中呢，就是这个光所分二，这个分为缘起和这个缘起之本体，然而一比喻说明就是三智分三个方面。那么现在这里呢，讲这个缘起，就是这个缘起，就是还是相当重要的。分为缘起呢，分四个方面来阐述，就是第一个是就是将这个缘起的自性分类，还有那个各自想法和这个必当之必要，就是分四个方面。第一个呢，就是将这个缘起的分类，即次缘起是啊，则分为三分呢，前与后各自均有二缘起，中间八种数圆满，就是他这里这个我们总共这个有十二种缘起，十二种缘起的话呢，就是通过这个三个方面来这个分析，就是那么这个他就分那个前分和后分和中分，就是分三个方，它是这个分散，就是这个前后，就是也就是说我们这个所谓的这个前世的缘起和今世的缘起，来世的缘起，就是分这个三个方面。那么这个具体怎么分呢，就是中共有十二种吧，十二种的话呢，就是前世有两个，就是前世呢就是有两个缘起，然后世呢就是有两个缘起，就是各自均有二缘起，就是前后各自，前后各自呢就是有二缘起，然后中间呢就是有八种这个缘起，就是所以它一般十二缘起的话呢，就是按照优势宗的观点啊，就是优不宗的观点的话呢，就是它是那个就是分那个三个时间当中这个圆满缘起的，就十二缘起呢，就三个这个事当中的话呢，那么这个前世呢就是有两个缘起，今世呢就是有八个缘起，然后世呢有两个缘起，就是这样，这个在通过三世当中的话呢，就是十二缘起就是全部这个圆满，就是这样的。如是前世今世以后世运的相续扭转之论，即使自从无名之老师之间的十二缘起，为什么叫缘起呢？就梵语当中呢，就是叫做是这个扎德扎亚，就是扎德扎亚萨摩巴达，就是扎德扎亚萨摩巴达。那么引申为这个缘过居会，就是居和后真实出现，就是他的那个居住各种各样的缘，他的这个过呢，就是他的这种过呢，就是与各种各样的因缘居住一合呢，就是才这个体现的，就是这叫做这个缘起。我们经常讲这个缘起性空啊，就是缘起性空的话呢，现在这个所有的世界上的万事万物呢，就是真正去观察的时候呢，就是不存在的。就像大圆满虚幻虚性和那个一些这个就中观书里面所讲的一样，真正观察的时候是没有的。但是现在没有观察的情况下，因缘聚合的时候呢，就是会这个出现的。因此，所谓的这个缘起的这个含义呢，也是这样的，就是通过这个翻译来这个讲的话。那么何为这个十二缘起呢？就是这个十二缘起大家应该知道，就是这是我们这个佛教的基本的这些质量，比如说十二缘起啊、六度四塞啊、六度次世啊等等，这些这个名字都不懂的话，那就是我是这个修大圆满的这个瑜伽师啊，就是我有时候真的那个自己对佛法一点也是没有基础的，光是以密法的这个借口来我是什么什么的话，那就是比较这个讨厌他们，就是也可以说有些呢就是我是大众的这个参宗者啊，就是我是这个净土宗啊，我很了不起，我马上要往生。那也许可能有这个有些个别的有往生的，就这是我们不否认的。但是呢，一念佛法的基础没有的话呢，就是可能就是不行的，就是真是那个一点不行的，没有就是修啥子金刚经。所以那个一点这个十二缘起都不懂，还修啥子大圆满？我这一点都不可能成佛的。以无明行啊，那么十二缘起是什么呢？就是无明行识明舍六处，就是六处，然后出是爱去有生是老死，就是中共十二缘起，就是这个十二缘起呢，这是入门当中专门有这个规矩，就是但没有规矩也是我看十二缘起的是大家应该这个记住。平时我们记这些佛法方面的意义的话呢，
就不是很困难，已经习惯了一喝酒，这些都是可以这个记，尤其是比较这个年轻一点，没有必要的。以前我们这个学这个一些数学啊、物理啊、化学、啊，这个时候也是这个什么氢氦锂铍硼氮氮什么这个化学里面的有很多这个事情呢、啊，还有这个物理里面的很多公式啊，这些都是那个就经常这个记。但是这些我像这个也没有很大的意义，就是稍微对世间法来讲是有意义。但是这个十二元气的话呢，在我们这个在轮回当中是如实这个扭转的。如果动到这些法语的话呢，我们不是这个昨天所讲的一样，就是父母的这个什么这个这个不敬宗子而这个突然这个形成的，就是如果你真正对元气法动到的话呢，文分仁波切智者如门当中也讲了，就是如果我们这个动到动到这个元气法的话呢，就是我们这个动到元气我们动到元气法的话呢，就是一方面就是对实有的我呢，就是不会有这个执着的；另一方面呢，就是对轮回的千级和级呢，就是也升起极大的这种定解和信心，就是很有必要的。就是这些呢，就是都有功德的。十二元气分为三部分，前世有无名和信耳者，然后是呢有这个生与老死，就是两者啊，就是这中间呢就是从世到这个就是从世到这个幼之间的八者啊，就是刚才那个十二元气就这样分的。那么一个菩提伽罗具足啊，就是菩提伽罗具足十二元气嘛，就是从这个胎生宿命圆满者具足，就是如果这个我们这个从这个胎生宿命圆满的话呢，就是这种人是这个具足的。其他这个生与死中间死亡在不具足，就是有些呢就是他中间呢就是他没有这个一次性这个圆满的，就这些众生的话呢，就是也有这个不具足的现象啊，就是有两种。那么这个我们下面这个分为十二元气知道的时候呢，就是应该这个清楚的。那么下面呢这个讲那个十二元气，那么什么叫做无明，什么叫做信，什么叫做是，这些应该记住。我们这个精神温室的过程当中呢，就是一说这个十二元气的时候呢，就是大家都有点迷惑，就是它这里面呢就是主要是以这个小乘有部的观点来这个讲的，但是大乘的这个观点呢稍微有所不同，但实际上呢基本上是这个相同的。因此我们在这里呢就是首先是这个按照有部的观点，就是优部的这个观点呢，这个松次当中是这样讲的。这个居士论呢，大家都知道，这个他的松次呢，就是主要是优部的观点来讲的。然后他的这个知识的话呢，就是以这个进步以上的这个观点来这个宣讲的。因此，实情论是也是经常在这个松次当中也是编造编呢，就是是传说啊，这传闻啊等等，也有一些不满的这个语气。下面就是说这个烦恼现世为无明，就是什么叫做这个这个什么无明呢，就是无明就是这个烦恼现现的这个无影，就是叫做是这个无明。然后什么叫做这个信呢，就是就属于注视的这个命呢，就是叫做是这个行。实际借生自助云，就是那么什么叫这个事呢，就是事就是这个借生的云。明色呢就是显露六处之前呢，就是叫这个明色。然后什么叫这个六处呢，有六处是三者聚之前的这个运，就是三句这个运之前，就是这个下面我们这个光说的时候再稍微详细一点吧，就是。然后那个他这里这个初呢，就是能知苦乐等前，就是他不能这个知道，就是现在能知道这个苦乐之前，就是然后因爱之前乃为这个属爱己心因自贪者，取为得财之而奔波，有为能生后世果，结生自云即是圣，持书自见为老师，传说此乃为元气，就分为元气，就是传说这个呢，就是说是这个分为元气，足之自古称自焚，就是这个从此当中这样讲的。我们下面这个在讲义的时候稍微这个光说一点。那么既然说十二元气，那么他们的本体是什么，我们知道是出现很多人的是这个所谓的这个无明呢，就是好像最初的时候呢有一种这个东西就是信识，那么这个从什么地方来的啊，就是这样像的。但这个所谓的这个十二元气呢，就是无明，就是有关这方面，就是从迷众的一些不共说法呢，就是在这个生成包装论和聚义包装论当中有的，就是这个无明就是这么这个期限轮回和世界，就这些道理呢就是有不共的这个说法。我们现在在这里呢就是按照这个优部宗的这个观点，优部宗的观点的话呢，他们的这个无明是指的是什么呢，就是他这里这样讲的，就是首先是这个无明。什么叫无明呢，前世犯恼闲行戒断的无云，也就是叫这个烦恼，就是也就是说是我们这个欠世，就是比如说我今天是认的，那么今天是认的话呢，我的这个欠世的这个烦恼的这个闲行戒断，就是闲行戒断的整个无云，就是叫做是无明。就是他这里这个优部宗呢就是不同，就是一般这个进步以上的话呢，所有的无明是一种性所，就是大家都知道，就是这一种这个性所，就是它是单独的一种性质，它不包括这个色蕴就是在里面的。但是优部宗呢，就是他认为这个前世这个烦恼，就是前世
进这个烦恼阶段的整个这个五蕴，就是我的这个色蕴、心蕴、相蕴、识蕴，全部呢就是包括在这个无明当中，就是凡是这个前世的这个业呢，就是他这里称之为是这个无明，就是无明是这样认识的。然后什么叫做这个信呢？就是前世塑造三等三业阶段的这个无蕴，比如说我这个以前呢，就是造的这个有烦恼，就是当时这个生起这个烦恼的话呢，就是这叫做是这个无蕴，就是然后这个烦恼引起的话呢，就是我开始这个杀生啊，或者是我开始吐道啊，就是造了这个恶业的话呢，那么这个造恶业的整个无蕴的阶段呢，就是称之为是信啊，就是这是这个这两个刚才不是讲的吧，就是前脉，就是前世当中，就是前世当中有两个，就是这是今世的这个因，就是今世当中是我变成这样的这个认这个烦恼生中的认的话呢，就是前世当中有一个业和这个烦恼啊，就是由这个业和烦恼，就是业和烦恼呢，就是叫做是这个无明和性，就是这个大家应该清楚。然后这个什么叫做这个事呢，就是第三个是事，那么事呢就是今生借生到母胎中间的刹那的这个无云，就是几生当中就是我这个入胎，就是入胎的这个入母胎的这个借生的这一刹那呢，就是叫做是这个所谓的这个事，就是他这里的这个事就指的是入胎的这个就是刹那的这种这个无云吧，就是这时候的这个无云呢，就是叫做是这个，因为在中阴身的时候这个具足四云吧，就是在这个入胎的刹那呢，就是他就具足了这个无云，就是这个时候呢，就是这个刹那就是从刹那方面来这个分的，这个叫做是这个舍。然后什么叫这个迷僧呢，就是迷僧的话呢，从借生到刹那起显露出如初自前的这个无影，就是在这个母体当中，就是在这个母亲的这个身体里面的时候呢，我已经这个借生到这个母胎当中了，就是比如说一个人呢，就是他这个借生到这个母胎当中，但是他的这个如初呢，就是还没有现前，就是这个之前的这个无云呢，就是指的是这个这个之前的这个无云呢，就是叫做是这个明色。我们这个明色呢，就是经常叫做是这个明和色，就是他这个为什么叫做这个名词呢，就是它两方面来，就是为什么叫这个命呢，就是名是指的数相性啊，就是只有命成，就是无有诸二个，就是为什么叫这个命呢，就是因为这个时候呢，就是它有数，它有这个相，它有这个性事，就这四蕴呢已经具足了，但是这个色蕴呢，就是有诸二的这个色蕴没有，就是因此叫做是这个这个命，就是命是这样的，就是当时它还没有结成这个我们所谓的这个胎位的这个在什么这个宁宝玉玺呢贵系呢，就这些还没有形成之前呢，就是叫做是这个命。然后在这个母胎当中的时候呢，就是就逐渐这个胎位的这个五个过程呢，就是形成，就是然后零落当中这些显现的时候，这时候真正一个明显的这个色法已经这个出现了，就是那个时候呢，就是叫做这个色，就是所以呢，刚才比如说一个中阴身呢，就是他这个入母胎的阶层的时候呢，就是叫做是这个色。然后呢，就是还他的这个身体里面呢，就是还没有这个形成这个就是我们这个零落当，就是这些这个五个胎位呢，就是还没有形成，这个时候呢，就是光是一个意识心态，就是还这个真实的这个色相呢，就是还没有形成，但是众生的这个业力呢，就是它还是有一种这个干数啊、事啊、相啊，就是这些这个从意识的角度来讲的话是存在的，就是从那个从医学的角度来讲，是也应该就是可以说是这个存在的，就是那么这个过程呢，就是叫做是这个命。然后色呢，就是色就是从刚才那个这一点呢，就是跟这个大乘的这个说法是基本上是相同的，就是这叫做这个色，就是所以叫这个名色。名色所谓的这个名色两个结合起来的话呢，就是流出之前，就是刚才从那个接生的刹那最后到这个流出之间的这个过程的这个无蕴，就是也现在可以名色两个加上来的话是有无蕴吧，就是那么这个无蕴呢，就是叫做是这个名色。就是名色是这样的。然后这个什么叫做这个流出呢，就是流出是这样的，对景跟事三者聚合到相数外景子之前的无蕴，就是它不能这个相数，就是刚才这个宁罗当这个胎位，就是这个胎儿呢，就是已经这个小小的已经这个成立了，成立以后的话呢，就是它对这个景啊、根啊、就是事啊这三者已经这个聚合了，但是三者已经聚合，但是呢外景就是它不能这个相数的，就是比如说这个看设法，就这些都是还不能这个相数的，那么这个之前就是不能相数外境之前呢，就是叫做这个无蕴呢，就是叫做是流出，就是因为这个时候呢，就是他的这个眼耳鼻舌身的这个根呢，就是全部已经这个具足了。刚才那个宁罗当这个时候呢，就是眼根鼻根的是还没有这个成熟，就是然后从那个刚才这个从宁罗当这个五个胎位的时候，一直到最后呢不能相数外境的这个过程当中呢，他的这个流出就是眼根呢、鼻根呢，就是根全部已经这个出现了，就是按照由是宗的观点的话，这些根呢就是全部不是一个色法吧？那么这些色法呢就是全部已经形成了，但是还不能这个相数外境，就是这个时候呢，就是这个时候的无蕴呢，就是叫做是流出。
然后就是下面讲的这个处啊，就是处呢，就是从对境跟是三者聚合后，完全断定对境到能量，这就是它这个因为根和这个境和是呢，就是全部已经具足了，不但具足了，而且呢，就是能这个端定外境，就是端定外境啊，就是端定这个外境，了知库罗以及等子所包括的这个色子境，不能并取舍喜欢不喜欢。中等一切的就是他能断定，但是呢我看这个呢就是应该是这个处呢就是对这个外境呢就是虽然这个能断定，但是呢就是应该是对就是应该就是还不能这个去世中等一切子就是他那个去世这个欢喜和不欢喜和重的，他虽然是断定，但是呢他自己就是对这个苦乐就是这三种干数之前吧，就是他刚才这个除能了知苦乐等前，就是苦乐就是这些呢就是还没有这个结束之前，就是这种这个过程呢就是叫做是这个无蕴呢就是叫做是处，然后真正的这个数呢就是最后有真正的这个苦乐干数，就是所以我们在这个他这里呢就是全部是这个胎位，就是胎位来这个分的，就是然后呢就是这个呢一般都是这个胎位来这个分的，然后从这个树的话呢就是应该这个胎儿呢就是从这个降生吧，就是应该降生呢就是在这个前面开始也可以，然后从能取三种干数到不能隐形自见的就是不能这个形影自见的这个无云，就是这个呢就是我们这个所谓的这个笑话吧，就是笑话呢就是刚那个就是他就是虽然知道是这个快乐痛苦，但是呢就是还没有长大之前的整个过程呢就是叫做是这个树，就是这个时候的无云呢就是叫做对，就是前面的话呢就是比如说小孩已经这个应该在出的时候呢就是小孩已经这个降就是生下来了，但是呢就是小孩不知道是这个哪些是这个痛苦的因，哪些是快乐的因，比如说居士轮的有些注释里面这样的这个小孩的话呢就是看那个红色的火，就是根本不知道这个火呢就是烧自己，就是然后呢就是往火里面就是跑啊，就是这里有个红色的玩具啊，就是然后这个过程呢就是出的这种过程吧，就是有很多小孩呢就是当时那个他还不知道的时候呢就是父母都没有管好呢就是经常跑到火里面就是烧焦了，就是也有这种情况吧，就是有什么好笑的，你可能有什么可笑的然后这种情况呢就是叫做是这个处的这个阶段，就是然后最后的话呢就是他能这个去死，就是不能跑到火里面，就是然后对自己的不敬分呢就是就觉得是很臭，就是不好，就是这个时候呢就是从这个到最后呢就是长到这个我们昨天说是这个年轻少年，就是什么这个50岁的人也是年轻，就是很多人都特别开心，就是应该是这样的，就是现在很多人有一种这个自我安慰，不然的话呢就是40岁的时候都是已经这个老年伴了念阿弥陀佛了，就这样的话呢很多人的上心就是我看我的现在已经老了，人生都已经没有这个风趣了，就是有这种这个感觉，就是70岁的时候也是算是还是这个中年人成年人，就70岁以后的时候再老了的话呢大家都特别这个开心，就是这样的话也是可以的，因为现在这个国家的很多那个什么中统啊这些都是70岁以后呢就是在基本上是这个管这个国家的大事，一般那个以前皇家的个性的话呢一般这个60岁和70岁的时候才能获得了那个给许的这个过位，就是所以呢就是我像是这个这样也是对大家的一种这个安慰，就是也是很不错的50岁的人也是属于这个年轻人，只是这个居士论当中是有校正的今天我还是算是年轻，我原来觉得一直是老了，前一段时间一直说45岁以上，现在还可以，今天应该中午吃一顿饭，吃一顿好的饭。这样的就刚才那个能驱除三种干数到这个最后隐性自见的这种过程呢就是叫做是这个数云啊，就是数的这个就是12元气当中是数的这个字，然后这个爱的这种字呢就是为真实相数育苗隐形育舍寻你对境自见的这个无云，就是那么这个呢就是叫做是这个爱，就是所谓的这个爱的话呢就是它就是能这个性次，就是现在我们这个世间人的话呢就是真是那个就是对这个相树这个生活吧，就是相树这个生活的这个过程呢就是叫做是这个爱，就是爱
可能世界上的所谓的这个爱情也是在从这个地方这个开始，就是因为从这个这个呢，就是十二元气应该有这个关系的，就是知识。然后这个趣就是趣呢，就是为了获得称为爱者对景相属而这个道出这个本薄的这个无蕴，就是刚才那个所谓的爱呢，就是相当于是现在的这个人呢，就是已经这个从结婚这个成家，就是从那个地方就是开始的。然后这个成家以后呢，为了就是获得这种爱的这个对景呢，就是到处的这个奔波吧，就是到处这个奔波，就是在为自己的这个家里的这个事呢，就是每天都是忙忙碌碌的，就是在这个自己这个痛苦，就是那么这个呢，就是叫做是所谓的这个趣啊，就是趣这个过程当中的无蕴呢，就是叫做趣。然后这个欲呢，就是奔波在造产生后世苦乐等过的因散不散也阶段的无蕴。然后这个奔波之后呢，就是他这个比如说为了这个家庭呢，就是造了各种各样的这个业吧，就是为了这个养孩子啊，为了这个生活啊，就整天都是这个造各种各样的，哎呀，整天都是非常这个痛苦的。那么这个过程的无蕴呢，就是叫做是欲，因为基层当中呢，他就没有很大的兴趣，但是现在的这个生活呢，他就不得不完成，就是因为这个已经发了这种这个誓愿，就是很多这个成家的，我昨天天不是讲的一样的，就是一些成家了的话呢，就是那么现在就是对这些孩子啊、家庭呢，就是全部都不利的话呢，也就有点这个困难的。就是不管怎么样，虽然对这个生活没有什么兴趣，但是呢，就为了就是你要吃屎，就是就造了这个很多很多的恶业，在这个过程当中，现在所谓的一些这个成年人，就结婚以后，就是成家以后的这个过程呢，就是叫做是这个义务，就是因为他为了这个家庭和为了这个生活呢，在何时造了各种各样的这个业，就是这是那个，这是那个。叫做是这个有，然后呢就是肾，就是这个肾呢就是第十二是一个是这个肾，从次肾逝去到戒肾何时的这个无蕴，就是最后呢就是次肾都已经这个逝去了，逝去最后呢就是到这个戒肾之间的这个无蕴，就是就是我就离开了这个精神，因为后面的这个肾和老死呢就是分在后世当中，就是那么戒肾呢，其实十二元气当中的，就是我原来的我们在那个学趋势论的时候也是说过开玩笑，就是它这里面的这个肾呢就是就相当于是四的意思，就是因为这一辈子呢就是全部完成了嘛，完成以后呢就是离开，就是离开以后呢就是就是来世的这个戒身，就是意思呢就是他整理这个事呢，就是从知识此生当中已经逝去了，然后这个来世这个戒身这两个中间的这个阶段吧，就是这个阶段的过程呢，就是无蕴呢就是称之为是这个肾啊，就是肾，这个肾是这样的。然后这个四就是四的话呢，就是放在中间的金色所留下来的后世的这个命色六处然后这个处和四数者四者那么这个依靠那个精神呢，就是造了这个业，造了业的话呢，就是他已经这个就是接生到这个后世，从那个接生到最后呢，就是他在这个胎中的名词啊、流出啊、然后这个处和数，就数之前的这个四个过程呢，就是叫做是老死，就是他整理的这个老死呢，就是跟我们这个实践上这个所谓的这个人已经老了，老了以后呢，就是死了，就是所以十二元气里面的这个说法呢，有点这个不同，尤其是优普宗的这个说法呢，就是完全就是跟这个说法是不相通的，就是那么这里的这老死呢，就是指的是在这个我这个寄生当中已经死了，死了以后就是转生到这个，比如说我这个来世是转为这个牦牛的话呢。已经牦牛的这个胎中，牦牛胎中的牦牛当时这个胎儿的这个过程当中的四个阶段呢，就是叫做是老死，就是它是这样的，就是这个原因呢，就是这样的。为什么叫老死呢？就是它真的这个。经中是这样讲的，诸比丘，名色之身为何？乃老死之身也。知数之简也与必相同，就是那么这个老和死呢，就是它是这个老和死的话呢，就是它有两种这个意思，就是一个呢，就是它有这个改变的一种这个过程，就是它有这个改变的过程；还有一种呢，就是它对这个前面的这个呢灭尽就叫做是死啊，就是比如说这个它前面的这个肾呢，就是你接生到这个无蕴当中的话呢，就是然后就继续这个灭尽呢，然后就再产生这个后面呢也有这个事的意思，所以佛经当中呢就是也以这样的这个意思来这个宣讲的。如是缘起有刹那缘起、相续缘起、想念什么那个想念缘起以及氛围缘起四种。那么这个呢就是在居士论知识当中是有比较这个广说的，就是那么这个缘起的话呢，就是本来是有这个刹那缘起，然后呢就是相续缘起，还有呢就是由于这个相念缘起和氛围缘起，就是有四种。传说此处氛围缘起，就是那么这个也听说呢，就是这个优步宗师在这里呢就是氛围缘起啊，就是氛围缘起。为什么叫这个氛围缘起呢？它是这个无蕴的一个阶段来这个讲的啊，就无蕴的一个阶段来讲的。
象的。关于穿梭的下文还要讲解，就是所谓这个穿梭呢，就是这个下面就为什么叫这个建立是这个穿梭呢？这个原因就是下面还在讲，就是因为那个优步宗和进步宗的观点呢，就是有明显的不同。按照那个进步宗的观点的话呢，就是这里面的说法是不太合理的。为什么不太合理呢？因为他这里这个无明呢，就是也是这个无蕴的一种这个阶段，然后这个性也是无蕴的阶段，全部呢就是从无蕴的这个阶段来讲的。所以这种这个说法呢，就是实际论是就是看的不管，就是不太看得惯，就是因此呢，就是他就这里串说，听说你们这些优步宗呢，好像说这样说的，听说什么串说，我听说你老人家是什么什么，就是所以这个一般我们这个听说啊、串说啊，就是然后串问呢、啊，这些都是一种这个不满的怨气，就是这个上最深呢往上，这个下最深呢就是往下串说。这是那个这是一种这个实情论师，也是当时不知道实情论师长得怎么样，就是他就是串说你们这些是优步宗的。讲解就是这样讲的。然后刚才那个四种缘起啊，就是这个四种缘起呢还是比较这个重要的，就是这个是你们这个方便的时候呢，还是那个看一下，就是它那个一个是这个分为缘起，一个呢就是相续缘起。相续缘起的话呢，就是它那个前面的这种这个相续呢一直这个见量不断的，所以我们这个前面所讲的这个分为缘起的话呢，也可以就是它是某种这个阶段不同呢，就是安立为这个缘起，就是这样的。然后那个所谓的这个这个相续缘起的话呢，就是它前面的这个刹那呢就是作因，后面的刹那呢就是作果，就是这样。这个相续不断的，比如说前面的这个无明的这个无云呢，就是作为是因，然后后面的这个性的无云呢，就是作为是果，它这个前前呢就是作为是因，后呢作为是果，这种这个方式的缘起呢，就是叫做是相续缘起啊，就是相续缘起是这样讲的。然后那个相连缘起，就是刚才那个相连缘起呢，就是居士论自是里面已经讲了，就是什么叫这个相连缘起呢？相连缘起是所有的一切有为法，就是一为法全部是相连缘起。为什么这样讲呢？因为一切这个有为法的话呢，它是这个全部是有一种这个念系，就是有什么样的念系呢？它是这个一刹那的是无常的，就是它有这样的这种这个这个缘起，就是这个叫做是这个相连这个缘起，就是然后这个刹那缘起，刹那缘起的话呢，一切这个十二缘起的话呢，就是在可以一个刹那当中也圆满，就是它这个刹那呢，就是不是时间的刹那，就是真实刹那啊，就真实刹那。摩诃仁波切在这支入门当中呢，把这个十二缘起的这个真实刹那呢，就是就讲的比较这个广，就是真实刹那的话呢，就是它前面的这些，就是比如说这个它真实刹那的话呢，比如说我们这个杀僧，杀僧的话呢，你们看看那个知识里面，知识里面呢，就是他用这个用杀僧的这个比喻呢，就是这个刹那缘起呢，就是全部这个圆满的。为什么这样讲呢？比如说我出现呢，就是杀一个牦牛，杀一个牦牛的话呢，就是用我这个无明的这个心呢，就是这个杀他的，就是用这个无明的心来杀他的，就这个叫做是这个无明。然后呢，我这个相杀他，就是相杀他的话呢，就是这个叫做是这个信这个是。然后那个我杀的时候呢，就是要这个断绝他的这个生命，就是等等这样的这个推论呢，就是一直到最后这个老死之间呢，就是全部都这个降了，就是这个十二愿起是摩诃仁波切直至入门当中也是有的，你们这个方面的时候最好再看一下那个这个刹那缘起，刹那缘起呢意思就是说是我们在这个一个刹那当中不一定是一个刹那，就是它不是时间刹那，就是反正我们做任何一件事情的话呢，比如说用这个常恨心来杀众生的话呢，就是实际上十二缘起都可以在这个事情的过程当中全部这个具足的。然后我用这个贪心来这个做什么这个非法的事情的话呢，就是那么十二缘起呢，就是也全部在这个过程当中是具足的，这叫做是这个刹那缘起。所以这样一来的话呢，就是有些是这个这个相续缘起和分为缘起，就是全部都具足的。有些呢只具足一个不具足的，比如说有些法呢就是这个它是这个不是相续性的，就是光是这个一个无明的阶段的话呢，它虽然是分为缘起，但是呢就是它没有这个前前的因呢做这个合合的过，就是过前前的因呢没有这个做合合的过，这样的话呢这个不叫这个相续缘起，就是所以说相续缘起和那个刹那缘起这四种缘起之间的这个关系呢，就是希望大家还是这个分析一下，就是它优步宗呢就是它真的认为这个有四种这个缘起，有四种
种缘起，什么叫做这个分为缘起，什么叫做这个刹那缘起，什么叫做相连缘起，什么叫做这个相续缘起，就是这个四种缘起呢，我在这里就是不光说，就中的来讲，那个应该在那个就是十经论释的知识当中是有广说的，就是所以我们知识呢，就是现在都每一个人都是应该这个有的，就是所以呢，大家这个翻开因为这个讲了一部论点的话呢，自己的是下面就是没有一种这个功夫，没有一种这个下功夫的话呢，我讲完了就是一会儿就已经这个效益虚空了，就是那么你的相续呢，就是没有一点改变的话，其实这个听的法也是只不过是种下善根而已，没有多大的这个意义。因此呢，就是不管事实上是这个讲的是这个小乘法还是大乘法，在这个机遇是非常难得的。在这个过程当中，自己下来过后呢，就是一定要这个下功夫，就是把今天这个所讲的内容呢，就是一定要这个像，就是甚至这个睡的时候的话呢，有些是真的这个比较精进的人呢，就是睡的时候的是今天所讲的内容，一直这个一遍看着，一遍就是听着。这样这个睡眠的话呢，就是那就还是这个有一定的这个印象。如果自己不下功夫，全部是依靠这个上师讲课的时候，原来我有时候读书的时候呢，有时候有这种感觉啊，上师一上课的时候啊，就是一讲的时候，我一定要看，就是一定要好好的看。然后下来过后呢，就是一直这个散乱，尤其是当时这个孩童时候的这种生活的话呢，就是外境一出现的时候就开始引诱，就是不看书。然后明天有老师就开始就出来的时候呢，哎，我一定要看，就是我看昨天有没有看书，会不会今天出到我就是就非常害怕，然后每天都是以这种这个态度来就是这个过日，就是这样就我觉得是不太好，就是应该每天做这样的这种道理呢，就是自己的是该这个犯的就是东西也犯，就是然后不懂的地方呢，互相在金刚道友面前就是谈论就是看看那个，就这个是你对这个观点是怎么样，我的观点是怎么样，互相这个稍微就是谈一下，但谈的过程当中你们声音不要太大了，这个解决不了什么问题，就是反而呢就是造很多的这个违缘。我看我们现在的这个不管是你买东西也好，做什么事情呢，可能你的生意大了，就是对自身的这个安全各方面就是带来很多的不利的这个因素，就是这一点呢，就是恐怕你们自己有些人呢，就是还是有这个亲身的这种体会吧，就是我觉得是你们很多人的行为呢，就是如果是这个真是那个静悄悄的话呢，就是没有什么的，但是你不管是卖东西也好，就是尤其是这些这个就给别人卖东西，发行人员也是生意特别特别大，就是这个生意的话呢，可能也是他的这个性格，就是也可能没有办法，就是就还是可以说是这个三游训的时候都是就是知道啊，这个是啥毛钱呢？啥毛钱？应该是啥毛钱呢？那个，所以那个就应该大家还是要这个自己默默无闻的这个文思，就是这样，就是没有什么这个违缘，就是大家应该注意。传书次是分为缘起，就关于传书呢，下文当中还要讲解。若问既然这些是阶段的这个无因，那么为什么称为无明的当，就是那既然说是全部是无明无因吧，就是因为我们就刚才前面呢几乎全部都是这个无因来这个无因的一个阶段，那为什么说是这个无明呢信呢，就是这些都不要说嘛，就是因为全部都是无因的这个阶段，为什么你这样讲呢，这个是有必要的。由于在一个分为无明的位置，就是它是无明是主要这个占主要的部分，因此叫做比如说在信的时候呢，就是它的这个信是占主要的成分。然后明色的时候呢，就是明色的这个明色呢，就是占这个主要的成分，就是是这个原因来这个按理的。因而主要是名词来这个称呼智分，就是主要的名词来称呼智分，就是这种这个说法呢，就是不单是我们这个事件，就是不要说这个缘起当中，事件当中也是有的。比如说这个四大军队也说成是这个国王来了，就是国王来了，就是我们这个比如说这个上师和眷属就是特别特别多的话，法王来了，原来我们最初的时候编一个法王的那个传记，就是然后里面就是那个制稿这个里面间接的就是说来了法王来了所以当时本来呢，就是就不单是法王，还有呢就是很多很多的这个什么马队啊车队啊，就是迎接法王的那个队伍，就是还是很庞大的，就是但是呢都没有说是马队来了车队来了，就没有说是就是主要呢，就是因为是这里面的这个队伍当中是主要是这个法王，就是所以说好像是来了法王来了的话，是法王一个人就是走路过来了一样的感觉，但实际上呢就是也不是这样的，就是所以他这里呢就是为什么说无明呢，就是无明来了的话呢，就是无明是主要的，无明的这个部分呢还有这个很多的这个什么这个四这个无因的这种这个成分呢，就是里面具足的，但是在这里面实际上是不一定要称呼，就是这个意思。如是信等也是以此类推。
比当之等定数吧，就是下面就是讲这个他们的定数，未能牵出前后几，以及中间自愈存。那么为什么是这样？这个分三个阶段呢？就是有这个疑惑。那么这是这个为呢，就是牵出这个三种无明，就是二这个宣说的。十二元气分为三分来讲，有什么必要呢？大有必要的，就有什么必要呢？也就是说是为了断出前几、后几、中间三阶段，我以前是否已经产生，生什么，如何而生，未来就是这个师父这个有存这个产生于佛，或者产生什么，如何产生即现在这个如何的预测这个想法，就是我们这个很多人呢就是这样，这个如果十二元气就是真是已经动到的话呢，我以前就是有没有这个产生，就是到底有没有一个我这个存在的，虽然是有的我是不存在的，但是家里的这个无蕴的我呢应该是存在的。我们有时候呢就是没有一点这个文思修行的人呢，有时候说是这个佛教说是有有啊，有时候说是没有啊，到底是哪一个真解？当然这个问题是很触达的，很简单，就是你没有这个文思中观和句式的话呢，就是这个问题都是很容易回答的。但是有些人就认为是自己已经提出了很好的问题，你看你们这个佛教里面的有时候说是有，有时候说是没有啊，他自己认为是真的这个提出了相当了不起的这个难题，就是好像谁也这个你稍微这个动一点那个中观和句式论的话，是这个问题是不难的，就是不难的。那么这样一来的话呢，这个为什么是这样？这个分三个阶段，十二元其实为什么是分三个阶段的话，有些人认为呢，就是从外道的有些人认为是我是这个常有的一个法是这个存在的，就是这样这个认为的。那么为了就是断除他的常有的执着呢，我们说是有一种这个我，就是迷眼当中就是众生的家里的这个我是有的，但是并不是你们所承认的那样的这个常有的我，我肯定就是没有这个是有的这个存在。有些人呢认为就像现在的一些这个孙思外道这个，或者是有些现在的这个无神论说的一样，我所谓的我是肯定是不存在的，只有我是寄生当中这个父母的身体依靠而这个突然这个产生的，我的这个前世肯定是不存在的，我的后世肯定不存在的话呢，虽然实有的我是不存在的，但是我们相续当中的我今天的我那样呢，就前世也是有的，后世也是有的，就像今天的我啊，这个大家都知道吧，实有的我是现在也是没有的。现在你真正要观察出来的话呢，你是一个文学家，就是鲁迅先生出来的话呢，就是你看你的我是到底这个就是说出来，你看你这个写经常是写我在这个仓库偏偏就是写描写什么什么这，然后这样的话是你的我这个说出来的话是文学先什么这个文学家鲁迅先生他也指不出来所谓的这个我，除了这个无影的这样以外呢，他也指不出来，就是现在的我也是真实的不存在的，但是假你的众生的弥漫现象当中所谓的这个我呢，就是现在的我也是存在的，未来的我也是存在的，然后这个过去的我也是应该存在的，就是所以这个道理的话呢，为了就是动到这个道理呢，就是我们这个宣讲的十二元气很有必要的，就是这个十二元气不懂的话呢，很多人这个游戏呢外道也是认为这个说的太过分了，就是与我的话呢就一定要一个常有这个不断的就这样的我存在，如果这样的话呢，那以前有现在没有的话已经成了这个断灭的过失，这些是我们在这里也不用这个宣说。总的来讲的话呢，就是说这个十二元气呢分为三个阶段，就是前世有两个，今世有这个八个，然后来世呢就是还有这个两个，这样这个分三分的话呢，就是还是这个很有必要的，就是很有必要的，就是有必要的，就是也是这个为了端出这种这个邪见和愚痴呢，就是宣说了这个十二元气。好，今天这个几十人讲到这里。Om Rabazanadi, Om Rabazanadi